入得嚟嘅朋友咧，應該知道今晚會好嘈、會好行、好大聲，好多人會頂唔順會走，冇辦法，我哋今晚呢個私人聚會就會係咁樣。但係剩餘嘅朋友頂得順嘅，希望你哋準備可以起身跳、起身玩，玩得開心啲。Thank you。Viva。年輕得睇到誰，亦能像波野般乾脆，快活到半日也像沒瞓100萬歲。任何事亦能像釋迦般清脆，快活到每日大1歲。再閃叮，再閃叮，若然佛心不夠靜，誰料亦每日培養佛性。若如石頭徘徊在八苦已失控，六道有壞有善誰不信？吃了豬肉便流淚，吃上了狗肉又離去，活着就像齒輪回着來又去，又怨真定會沉睡，若聲音亦未陶醉，活着是為我為誰？年輕得睇到誰，亦能像波野般乾脆，快活到半日也像沒瞓100萬歲。任何事亦能像釋迦般清脆，快活到每日大1歲。南無阿南無阿南無阿彌陀過佛，是無明緣行人世道理，就如生老死別亦怕糾纏活埋，但是這是快樂誰不快？吃了豬肉便流淚，吃上了狗肉又離去，活着就像齒輪回着來又去，又怨真定會沉睡，若聲音亦未陶醉，活着是為我為誰？年輕得睇到誰，亦能像波野般乾脆，快活到每日也像沒瞓100萬歲。任何事亦能像釋迦般清脆，快活到每日大1歲。誰亦能像波野般乾脆，快活到每日也像沒瞓100萬歲。任何事亦能像釋迦般清脆，快活到每日大1歲。年輕得睇到誰，亦能像波野般乾脆，快活到每日也像沒瞓100萬歲。任何事亦能像釋迦般清脆，快活到每日大1歲。